槟城警方昨天在敦林昌佑大道展开特别道路流氓取缔行动，扣捕了多名飙车族，当中最年轻的就只有12岁，另外还有一名短影音平台 TikTok 网红。15名飙车族最终被严扣2天，而在吉兰丹呢，则有一辆皮卡车无视救护车鸣笛，不肯让路，结果被警方对付。槟城的飙车热点敦林昌佑大道再聚集青少年深夜飙车飙摩托，警方昨天凌晨在当地展开特别道路流氓取缔行动，扣捕了多名飙车族，其中最年轻的就只有12岁，还有一名在当地非常著名的 TikTok 网红。今天警方将这15人带上佛罗山被推事庭申请严扣，推事批准警方严扣他们2天协助调查。槟城西南县警区主任卡马鲁指出，这些飙车族的年龄介于12到25岁，他们是因为鲁莽驾驶而被扣捕。警方也援引《陆路交通法令》第42条文，鲁莽与危险驾驶，充公14辆摩托和1辆轿车，并在取缔行动中开出了159张交通罚单。而在吉兰丹则是有车主不让路给救护车，结果惹上麻烦。最近在社交媒体广传一支46秒的视频，一辆救护车接到紧急任务，正从医院赶往病患的住家，不料路上却有司机不肯让路。一辆白色的皮卡车在行驶时不仅无视救护车的鸣笛声，还慢条斯理的行驶，而正当救护车要往前行时，这辆皮卡车还慢慢的往右拐，让救护车司机大感无奈。哥打巴鲁警区主任罗斯迪证实，这起事件是在星期4发生，地点位于格迪里的巴登冷比四叉路附近。他促请涉案的皮卡车司机和救护车司机自行到警局配合调查。警方将援引《陆路交通法令》第119条文，占用紧急车道对付涉案的皮卡车司机，一旦罪成，可被判罚款不超过2000令吉或监禁不超过6个月。知情者也受促联系警方，或到邻近的警局协助警方调查。